了，现在我要拼了，让我来。为了让我们这个房间已经输了2次了，不能让再输了。就如果没有前50，我要表演1分钟喝喷口水儿，拿了4瓶。宝宝现在要喝了，等会儿，桃子宝宝已经在喝了。我们3个都拼了，哎，眼角君已经是天哪，我要叫爸爸了。让我等我打个嗝。不能输，真正的男子汉是不能输，不能输的。爽。只剩2瓶了，第3瓶桃子宝宝喝不下了是吧？我来，不让我来，让我一个人接受这惩罚。喝一半的水，这才是属于你的。好吧，拿着吧。好吧，我们继续来。等会儿这个拧不开了又。干杯！干杯！为我们今天的胜利而干杯！虽然有一些人不见了，他们过去喝交杯酒。我喝的要吐了。就这么爽，这个这么爽。好的，老别，咱们再喝一半好不好？放过我们，我们你咋一下就喝醉了？我醉了，喝吧。我现在感觉有一点点不好，我也是，喝不下了，宝宝喝不下了，宝宝拼不了了，不能变成真正的男子汉了。请注意，目前人气排名第1的是。等一下，我们先听一下第一啊。魔法森林章鱼。我们从最后1名变成第1名，我们是第1名，我们是逆袭美少女。来干杯！干杯！喝完它。目前人气排名最后1名的是万事屋谢天一，请接受惩罚。这个成第1名来的实在是不容易，你知道吗？太不容易了！谢谢所有在线观看我们喝水的朋友们，你们也不容易。我现在想吐不行了。直播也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。本来我只想聊聊天的，但是为了我们组，为了我们房间，还有为了我们 H 队，我们一定要拼啊！是不是淘宝啊？我现在很难过的一点就是，我刚刚吃了1个鸡公煲，比不上这2瓶水。
是3瓶，我们喝了一共3瓶，3瓶半，这儿，这个对，这个也算3瓶，4瓶，等于说我们2个人喝了1人2瓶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胃里全是水，整个人都要变成水了。人最不能缺少的是什么？水。是你们心中最不能缺少的是什么？啊，是魔法森林。对，魔法森林最棒。我们继续嗨起来。哦，我肚子好撑，等我一会儿。放首我最喜欢的。够大了，我们一起放首这首歌吧。够大的例子。啊！啥？接下来将进入网友提问环节，欢迎各位网友开始提问。啊，现在怎么只有我们2个人了？我想说，要不要把那个，等会儿把音乐给关了。这首歌真的，我听到这个有点拒绝。怎么关 ？Hello， 我回来了。哦，你这个人没有见证我们时间里面我们见证我们成为冠军的时刻。我们1人喝了2瓶水。我的妈！你已经不是我们的队友了，桃子宝宝，我坐，我起不来了。我拉你上来。第1名了。对，妈呀！但是你没有见证，但你走吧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人生已经灰暗了。你坐在这儿，我不想说桃话了。子宝宝坐在这儿，我们2个提问，不要带他玩了。走，你走。欺负人。桃子宝宝，你爱我吗？我虽然想和你一起，我那个 CP 已经结束了，那个什么叫沧海一粟的那个 CP 应援会我已经结束了。拉黑什么鬼？拉黑？还有应援会。对，我们还有收到网友的问题。所以说还有水吗？啥？我来读网友的提问。第1个问题，请问李昭同学，是 S-D 叶提的问，谈谈这个好像是我们分开来念的吧？就是我提问你。怎么又能吃？怎么这么能吃又这么能喝又能减肥呢？这个问题首先我要诚心一点，我并不能吃，并不能喝。你看我的鸡公煲都没有吃完，然后是我的。然后关于减肥这件事儿，如果我能减肥的话，你看我现在还是这个样子吗？可是我觉得你的身材很好 ，Let's body， 我喜欢，谢谢。比非常好。什么？你在说谁？他没有说你，我在说我自个儿。他没有说你。宝宝委屈，宝宝心里苦。是我，不是你。但是宝宝不说。还有问题，桃子宝宝，第2个问题，你不是不吃晚饭吗？你不是说你不吃晚饭，你怎么今天又吃了晚饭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只能说这是工作需要，对，剧情需要。隔壁严密还是要改姓。对，改啥姓？他要改姓你定姓。为啥？因为我只要1个星期不吃晚饭的话，他就跟我姓。但是你今天不是吃鸡公煲吗？这是工作，我都很难过的，这个要分开吗？对，不，公私分明。是我吃的。对，好，谢谢。背锅先。我现在叫背锅先。胃有点疼。好，第3个问题。经常吃不会腻吗？它指的是什么？吃什么？吃鸡公煲吗？吃什么呀？我没经常吃，我来了这边我才发现有鸡公煲。对，然后为什么3个问题都是吃的呀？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不是最后一个问题，他只是评价你的画技，他说你是灵魂画师李大桃。但是这个问题我是承认的，像我们培训中心就经常开一些什么绘画班啊。真的吗？对，要来学吗？什么培训中心啊？陶吹培训中心。可以教我们，可以教我们。宝宝，这个画画这个的话，还是我教你吧。你可以跟着我一起陶吹。下次我，本来是想画画的，但是我画画时间很长，要几个小时才能完成一幅画。其实我们中心主要是教，就是不管画的怎么样，他们都得夸我好看。好，画的真好，成功成为了一个手在陶吹。请
请注意，距离本期直播电视赛还有1分钟结束。好，最后问了一个最后问演讲君的问题，小仓鼠说2句湖北话，拜托了。哎呀妈呀，我真不会说湖北话，真的。我跟你说，我的灵魂是一匹来自北方的狼，真的。我北方口音特别好，但是我真没有一点湖北口音，救命啊！你不会说湖北话是吗？好，好，过来，你什么时候学的吉他？来这儿之前，好，你最喜欢的民谣歌手？陈粒、姚十三、宋冬野。吉他好学吗？还行吧。好，温柔又有才的女子，他们说你是温柔又有才的女子。其实我真的很温柔。还有最后30秒。你们是仓推。对，还有人问我栗子怎么保持童颜啊？什么鬼？保持童颜？我童颜吗？说的好像年纪很大似的。耶！还有栗子明明才3岁，真实年龄是12岁吧？你们怎么知道？没有，其实是2岁。3岁，真不要脸。我们都是宝宝，你都3岁了，我们都是宝宝，马上就过年就3岁了。最后10秒。10秒，给你们发个糖怎么样？什么糖呢？哎呀妈！这是我们幸福的一家人。欢迎下期同一时间继续观看，请网友在明晚9点观看优酷土豆直播的《国民美少女》。再见。我现在是这个画风，我明明应该是这样子。为什么是这个画风？我明明应该是这样的呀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